其实就你说你要脱呢有时候看了就不美，明白吗？真的吗？我们先看看，你们好肤浅哦。真的太开心了，就是我其实还是会有点紧张，因为隔一年，然后这次新专辑所有的歌曲，因为我们算是有编排不太一样，跟以往就是唱校园的感觉，所以跟 band 啊，然后舞台设计啊，所以其实在唱之前还其实蛮紧张的，但是大家的热情让我觉得越唱越过瘾，然后甚至到最后都有一点不舍的感觉，哎呀，好像可以再多唱几首。对，就是我原本想说，因为我很久没有唱二十多首，就是我也因为之前跟吴建琴，我只能唱五六首，所以那个体力很习惯五六首。我想说，我待会儿要出力，我省一点力好了。等到后面，发现我好像越来越有力但是牵你的时候，你有稍微害羞一下，心动的感觉，就我觉得他真的是一个大哥哥了，老实说，他是这个答案是你们想听？对，我们大哥哥大哥哥因为最佳男友嘛，男友力，你不是 CP 吗？对对对，但是他在我眼中还也算是一个大哥哥的一个角色，就是因为他也比我高嘛，然后大哥哥是这样，那这种感觉你可以接受吗？有小鸟依人，我愿意当他的小就是愿意当他小鸟，对，我愿意就是这样子靠着这样子，是依靠他，依靠他。所以最近他都靠你陪伴喽。我们都会互相陪伴的，一直以来。大哥哥最近的笑容有变少吗？他本来笑容都很少，这礼拜更少，对不对？这礼拜，都差不多一样了。他本来就是在。脸部表情本来就没有太多变化的人，有陪他谈心吗？就关心一下他。哎呦，还好吗？有稍微关心一下，但就我觉得现在就是也不想要打扰太多，因为我觉得他们需要一些私人空间，所以我觉得就给他们这个空间这样子。那你们安慰他说，看看我之前这样。姐妹滋滋，还是想说过来两个人就在一起好了。因为你是好兄弟嘛，发呼呼的嘛。我不知道怎么回。我好对着镜头来一个呼呼。对零九的呼呼啦，好不好？就是我觉得祝福大家这样子啦，最重要是身体健康平安就好。你是第一手知道这个消息吗？还是你其实也是其实我真的不太清楚，然后因为我觉得感情的事情很多时候是有两个人自己最清楚嘛。那像我觉得如果他想分享，我当然会倾听，但我们也不会多问或什么的，因为我们也没有什么立场做什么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判断或什么，所以只能祝福双方一切平安，然后未来一切顺利这样子。今天怎么没有让小肉下什么菜？其实就你说你要脱呢？你说你要脱呢？我在等呢，换现在，等到 uncle 都没有。我觉得有时候看了就不美了，你能明白吗？真的吗？我们先看看，你们好肤浅哦！我们就是这么肤浅。那这样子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吗？好了好了，来吧。没有。好了，那我先取角度。就是等我真的，如果有一天真的觉得很 ready， 我再让大家看。就是现在就看线条就好，衣服的线条。代表自己，我觉得那个波塞有点太厚了。你为什么之前都有洞洞呢？你现在今天洞这个要问服装师，我是觉得就是不一样的感觉了，就是。所以最近那个蛋比较贵，所以比较没有。什么普通蛋白质的？好时事哦。可能也是因为天气啊，刚好最近比较凉嘛，我不想说穿太凉。可是你刚才都脱了。对。啊？对，你都脱太热了。对嘛，就是。
演唱会还会再办嘛，就一步一步来嘛，慢慢脱，慢慢脱。今天外套先脱，下一次就脱帽子或什么的。脱太早了，还是要跟陈零九一起才要脱。对，要脱大家一起脱吧，可能五件情吧。所以下礼拜是有可能，下礼拜都。你说香港吗？其实我觉得这种是上台前，如果状态不错，看一下镜子可以就脱。所以我刚才有看一下镜子，85，所以不要。86，我就脱。他在哪里啊？哪里哪里？腹肌啊？就是人鱼线嘛，我觉得他的那个。用画的、啊。我有想过，但是我流汗，不是我流汗就明显了，所以就怕晕船，对，怕晕船，所以我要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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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防水的吗？有啊，教你找，很多防水。伟伟姐现在准备防水了，好不好？现在准备防水了。